你好，你这次定做的这个2个那个 IC 板电路板，我已经帮你做好了。我一样跟上次一样，我就做一个样品，就是有接喇叭盒跟接电池盒的。那你测试完了之后，你可以把这个剪掉，你就去接你自己的那个电源跟喇叭。好，那一组是档案2的，档案2是直接上电之后，它就开始播放声音。好。那这个电池盒这个按键压坏掉，那就是这样子，你只要把电池装上去。这个你是要做，它会一直重复播放，直到电源关掉，它就停掉了。这个是这样子。那这一个就是对应到这一包，我上面有贴个贴纸写声音2，这个就档案2。那上面这个有写正，就是写接到电源的正，然后电源的负，然后喇叭线是在隔壁这2条。喇叭就是它没有分级性，所以你任意接就任意接都可以有声音啊，不会有问题。那这个是这样接。那另外一组你是要多做一个按键就是按一下它就播放声音啊。那我现在帮你也是一样做一个测试的给你让你先试啊。这个按键按一下，它就会播放一次。那这个的接法也是跟刚刚另外那一组一样，就是2条电源线就是正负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喇叭。那它多一个就是按键的接线，按键的接线在这边，就是跟另外一组不一样。那这个按键，那这个也是一样，这个分在这个声音3这一包。那里面我有附按键给你，我不晓得你需不需要按键，这是我们一般用的那个电路板上面的按键。那大概就这样子，那你测试应该没问题啊，因为这个不会很复杂。那我线都帮你拉好了，那有什么问题再跟我说哈。